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6月5号。今天早晨，我在早市上看见了一件稀罕物，就是画面中的墨鱼，晶莹透亮的。老板说这是活的，这是我逛早市3年以来第一次见这样活的墨鱼。按照以往的经验，一般墨鱼的顺期在11、12月份左右，那时候价格便宜，一斤只要20多块钱。不少人囤货回家后包饺子、剁肉馅儿。润它冻白菜的人也不少，现在能看见非常的难得哟。就这么一个活的，都在这儿。多少？八十是吗？要四十就四十嘛。几块那么的？哎，没呢。节约。节约男人无事。你就这个。没好点的，这里还不好呢，走，都那个上呢，啊，我整的是10年，我整的是10都还没变过来，得了，家养不活，活养不活，你那150，那看了呢，啊，多还动呢，啊，多还动，就这了，就是，那个小了不，这大姐，18的，85。还好这个鱼啊，也不便宜啊。哎，这会儿上贵啊，上货贵。那个你要不是我这，这下没拿起来了，便宜。多少钱？问你多少钱？60。行了不？好了。我明天到明天去领。啊，咱回去。656啊。6米5小了，我明天请你上。6米5。6米5啊！明天请你啊！好。明天回家我比我过来我就去收货了。好。都装一斤着了。这个季节新鲜的海货比较少，像画面中的鲅鱼。犹如气温高，虽然是刚捞上岸不久，但是有一些已经破肚子了，价格一下子就跌了不少。一位开小吃店的老板看着质量不错，就挑选了2、3条。在早市上，我们一般见到的鲅鱼都是冷冻的，像这种新鲜海货可遇不可求，虽然已经破了肚子，但是回家收拾以后跟新鲜的没什么两样，关键是价格便宜，只要10块钱一斤，大姐可算是买着了。这种破肚子10块钱一斤，便宜啊！关键是这种新鲜的，没不是解冻的那种。现在是静如期，市场里面一般多为冷冻海货和一些养殖大虾，像这样的新鲜海货非常的少见，价格也比较贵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。